干啥小？干啥小？靠呗啊！哦，干。晚上好。No， 我只开三路。帮我走模糊路啊，我也可以。干啥小？就一滴，真是一滴耶！哦，人家忍不住又滑进去了。气死！一洗外楼没啊？完了，不是，不理来了。干，傻笑。敌人消失，请求集合。斯科德又要来，斯科德又要来了。哎，睡还没有好，睡还要再15秒左右。没有。妈的嘞！他们全部都爆了，越想越不对。他刚快我，快我十秒瞬，太快了吧！中塔会爆，中塔会爆吗？嗯，有机会。爆地吗？还好没有对。他带那个点秒数，靠呗啊！哦，干！我来嘞。啊，包起来好不好？你慢慢来，这边也头上啊，要让我跳。我们来跟，干，追不到狐狸，操！直接把它吃掉。继续带，继续带。我超帅，人家没有死。好呀，还好，还好我会接，不好意思。真的？那不是我吗？啊，我没办法滑进去，用菲尼克，哎，踢出来了。我帮你秀爆他。我看到了。哎，狂刀，狂刀，狂刀！他应该回来吧？回来。应该可以一波吧？这可以。你还要你大概框应该就好了吧？待十秒，待九秒。幸运女神刚好。我进去滑那个大象。请求集合。这样。哎，警示！主卡，主卡，看个大神。我靠！但太疯了吧！谁玩啊？你可以狙哎，你一个人应该可以。注意你的招。好怕，注意我的主卡。好，对，你招好好放就可以狙。大小干！哇，你大招太快了。我被看到了。嗯。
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们都是。他怎么有一个兔子还没打出来血呢？他们吓掉，他们吓掉，他们吓死了。你放中了？错放了，开始放了。哦，难怪。我想说，你怎么可能会犯这种低级失误？大象没大，没大。OK OK， 应该可以进去了。他没带的，他们有人想进外面的坡。那 IVD 可以在那边，来招他，招他。就跑到那边，我点好了。去了吗？还没，还没，没兵，没兵。没事。不要兵了，兵个死，兵个死。我靠，我点到了，看一下。我方中路超级兵出动。我跟你三秒讲话。哦，哦，所以又佛轮了。耶，不知道今天佛轮怎么样了？先帮我抢佛轮哦，不然我会生气气哦。我这个就不要拆吧，气啊，拆走吧，啊！哦，怎么了？对面不拿、欸。哦，怎么可能？太缺了吧，好难。阿亮刚才说 TSO 的频道他都看，唯独不看你的。没关系，然后我也都看啊，不看阿亮的。完了，刚开局就断。Holy shit！ 在草丛里等着的不一定是壮男，也许还有可爱的姑娘。没错，又断了热线，你我。我本来要吃到那朵花之后交顺的。转了一层，又转了一颗头。现在没打，惊惊死！我打，如果他再不回家，我直接滑上去弄他。靠，他真的不回家哎、欸！干，亏啊！少一层。别射，别射！是凋零。哦、oh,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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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为什么要逼我动手？
哦，超衰的，我按二技，结果他二技又没有让我触发，超怪的。哦呦！你们的绅士风度呢？风度呢？哈哈！他有嘴炮呢，不要理他，就是这样，心狠手又辣，但心里其实啊、是有一颗住着一颗善良的阿亮，但你们看不出来，在他那疯狂。骄傲自大的外表底下，住着一个天真可爱又善良的小阿亮。